次議員。多謝主席。各位同事，本人的發言的題目就是歷史會記載5月25號的大遊行。5月25號是會在寫在澳門的歷史，保守的估計呢有超過25000人參與這個大遊行。第一次澳門市民一致性有一個訴求，就是向行政長官撤回離職補償的高官的法案。在這裡我呼籲行政長官避免損害他的政治的本錢，馬上撤回這個方案。其次，在這裡我呼籲行政法務司司長向廣大澳門市民致歉，因為令到我們澳門市民反怒，而澳門的示威者給了一個紅牌。其實呢，撤回呢不是第一次，記得行政長官身為特區政府的首長，曾經撤回過舊區重建的法案，免責刑事的責任降低16歲至14歲和稅務的改革。在2007年，記得我們的行政法務司撤銷退休金的制度，只是遺留給司法官員，所有公務人員呢都是用新的公積金來去保障他們的晚年。當時行政法務司就講到這個退休金的制度是一個負擔，是一個非常之對我們的稅務的庫房一個非常之大的責任，很多公務人員都是被他騙了，就選擇公積金，今日後悔。但是今時今日就見到打後門呢，就可以撤退休金給前任行政長官和現任的長官。不要忘記行政法務司他自己都沒有選擇公積金，亦都呢，如果公積金是咁好，點解唔將啲好處俾司法官員？我覺得呢樣係違反基本法第25條公平原則。數多年十幾年，好多前線低級嘅公務人員都有個訴求，就係計算散位時間嚟去保障佢哋嘅退休金，至今呢個訴求仲未達現。好多前線低級嘅公務人員，他們退休之後他生活的質素下降，原因呢，他現職的年資的計算和房屋的津貼是沒有給到他們去退休的時候繼續保持他們的生活的質素。在很多公開場合，行政法務司是這樣說的，他說前線低級的公務人員，你們要履行合約的精神，合約的條文，你們知擔當這個職位當時簽的合約，你們知的工資福利待遇是多少，福利和待遇是多少。同樣我都在那裡問，今時今日為什麼一些呢不公平的方式會出現在他的身上，自己度身為自己做一些事，不能夠忘記基本法的第25條。基本法的第25條呢寫得很清楚，人人在澳門是公平平等，不能夠被歧視因國籍、因種族、因性別、因語言、因信仰等等，亦都呢不能夠在設的方案有些呢就 14%， 有些就 30%， 有些就 70%， 有些就 80%， 隨意這樣去做是違反基本法的。很快呢，我們就會有行政長官的選舉，一個小燕子的400人會代表我們60萬人的
脱离。在这里我想提醒大家，看起翻2009年的前任候选人行政长官的政纲，上网是找不到的，至今都未找到。当时他是答应四大原则，第一个原则，走出经财政的谷底；第二，提升澳门的生活的质素；第三呢，就是将我们的经济多元化；第四，就是改革我们的公共行政。第一点，得到中央的支持，在一国两制的情况之下，我们的自由行令到我们的税房非常之丰富，我们大把钱，但是仍然有很多人做紧银行的奴隶，因为要供楼。第二点，就是他答应提升我们澳门的生活的质素。试问啊，今时今日哪一样东西可以讲得出我们的生活的质素是这么好呢？房屋、医疗、环保、交通、超支、行路都不安全，每一样东西是对得住2009年的政纲。现时现金分享、医疗券都没有办法抵挡到我们澳门市民的痛苦。我们现时澳门是什么呢？我们澳门现时是一个赌城，我们除了赌场，我们是没有什么转型的经济的活动或者行业是跟赌场没有关系的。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包括行政法务司他对特区的形象方方面面令到我们澳门市民非常之失望，但是最后埋单就是澳门市民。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本人只是可以期待未来的行政长官选举的政纲，究竟首先在2009年的政纲对澳门市民有没有兑现。在这里我呼吁大家，在这样的危机的情况之下，可以怎样做呢？为了挽留，我希望和早前行政长官撤回的方案同样有这个胆量，对澳门市民讲对不住，我们是要撤回而不是改。在这里最后希望行政法务司亦都可以讲一声对不住给澳门市民。多谢主席。